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最可爱的 VTuber 薛雨燕。今天要给大家的影片呢，是在 13.5 中新增的全新三阶传说稀有无双剑神宫本武藏的角色介绍。距离上次推出三阶传说稀有已经有一年的时间，这次的宫本究竟如何呢？今天就跟着薛雨一起来看一下吧。影片开始前，如果还没订阅薛雨的频道，也不妨动动你的小手订阅一下哟。无双剑神宫本武藏，射程400，价格4275，二连击攻击，对黑色敌人极度伤害，对黑色敌人耐打，超生命特效，缓速降攻无效。上次的传说稀有是芭比猫塔，台版登入的时间大概在2023的4月左右，算是相当久没有更新传说稀有的三阶了。宫本武藏在外形上变得更加帅气，攻击上还带有火焰的光。不过帅气的外形下带来的强度如何呢？接着来看一下数据，三阶提升体力跟攻击力，并且增加超生命特效以及两种抗性。三四等对属性的血量有47万， DPS 则是高达6万，是个非常夸张的数据。五十等血量75万，加上极度伤害， DPS 突破10万大关，非常的可怕。宫本二阶对黑色的强度已经很做坏了，三阶又更强，说是对黑色最强角色完全不过分。基本上面对纯黑的关卡是游刃有余，除了数值以外，增加了超生命体，让宫本面对巨像黑藏师体现的数值更加强大。武士盾有500万的血量， DPS 有17万，面对单下30万的黑藏也可以硬扛，即使不面对黑藏，面对纯超生命体也有20万的血量跟3万的 DPS 是完全够用的。不过增加了抗性带来的增强就不太多了，对黑色用极致火力就好，抗性算是一个简单的点睛之笔而已。不过宫本武藏本身的缺点并没有被改善，单体攻击依旧是最大的问题。虽然要是变成方位攻击，那可能有点太恐怖了。面对魂色敌人或者非常多数的黑色敌人时，宫本能展现的实力并不多。另外虽然加了抗性，但没有诅咒无效还是偏可惜的。来到真传里面还是要惧怕一下诅咒，若能增加诅咒无效，那对宫本来说绝对是巨大的加强。总结来说，宫本武藏在使用方法跟以前差不多，三阶在二阶的基础上做了一定的加强。不过因为二阶本身就很强了，三阶所体现的数值更加强大，有资源的也请各位务必进化一下哟。今天就到这边了，不知道这部影片是否有帮助到各位，如果帮助到各位的话，也不妨分享给身边有玩猫战的朋友哦。喜欢的话也不用忘了给薛雨一个大大的赞，下次会做更多角色介绍，有点话欢迎在留言区提出，每周都会准备猫战，不要错过这部片，也不妨开小铃铛哦。我是薛雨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